谢谢。谢谢梁师哈。那在上一篇的时候哈，那这个法海和尚哈，那就开始出现了啦哈，就开始出现哈。那这一篇的话就是介绍这个这一篇是介绍法达哈，这一篇是介绍法达哈。好，那我们看这个法达哈，他这边说他或许不需要解释，不需要整治。不用了啊，sorry， 好，那这边有提到法达，他就是7岁的时候就开始这个诵7岁出家常诵法华经哦。那刚才我们讲是有说过的哈。那法华经它本身是在讲一佛乘哦，是在讲一佛乘哦。但是法华经它最重要的一个经义哈，真的还不是在于这个口诵哦，还不是在于口诵哈。就像我们刚才念的哈，这个第2段里面他说空诵但寻生明心好菩萨哈。真正的法华经它的一个要义哦，真的是在直指我们的本性哦。法华经妙莲华经，对，它真的是在直指我们的本心哦，怎么样能够让我们本身真正能够达到明心见性哦。但是我们常常在说哦，当我们本身真正能够觉悟起悟到自性哦本佛的时候哦，能够明心见性起悟到我们自性本佛的时候哦。事实上，我们所谓的这种道法自然，这种道法自然，我们才能够真正在这个道法自然里面，循着这个自然的这个气脉，来安顿我们的身心。那或许所说的循着这个自然的气脉哦，我们看电视新闻这1、2天一直在报道说，好像今年度8月份都没有台风哦，所以感觉是蛮那个的啦哈。那我们也看到哈，真正台风来的时候，受情况最严重的哦，倒不是那一些柔软的东西，反而是那一些我们所谓的一些比较硬脆的东西哦，像树枝之类硬脆的东西哦，那它比较会受到这个伤害。所以我们为什么说上善若水，上善若水水利万物而不争居善地，居善地。那我们知道水所居的善地，水往什么地方流？低处流哦。水存在的地方一定是一个相对是比较低的一个地方。所以他这边所说的这个理不投地，何如不理？理不投地，何如不理？也就是说，真正在读诵这个《法华经》的时候，那我们有没有进入到《法华经》这个仙佛所讲的这个要义里面？还是说像这里面所记述的念了3000遍念了3000遍，但是呢？我不要说礼貌不知道啦，而是这边所讲的不是外形啦，而是在讲我们的心性，而是念了3000遍《法华经》，但是《法华经》所讲的一佛乘所讲的这个明心见性，能够参悟到自性本佛，都还沾不到边的话，那真的是可惜了。或许觉得应该是用可惜，而不是说六祖绝对不会如果我们觉得这个。看这里的时候，如果我们觉得法达它就像慢闯一样，是显示出它的一个我慢，一个高傲我慢的话，那相对六祖他也不会因为他读了这个法达读了3000遍的这个法华经，虽然没有明心见性，也不会跟他产生一样的那种慢闯，就是你非要怎么样非要离境于我不可。也不是如此，那既然不是如此，他为什么要点出这个？事实上我们知道就像梁师所说的，虽然我
我们看到了这个上一篇的法海，这边的法达哎呀，虽然六祖点出了他们的一个问题所在，但是我们或许就如点师所说的，或许连提问的一个程度都没有，提问的程度都没有，好，所以我们在这边不是在看这个法达，它本身是不是有理之人而是从这个演法，一直在说，整个经典都是在演一部这个演一部这个一佛成，演一部这个我们怎么修行，怎么修行的一个借鉴的一部经典，让我们了解我们修行里面我们本身犯了哪一些错误，好，那所以说在这一边那在这个第4行里面汝若念至万不得其经义，不以为胜，则于吾邪行，念至万步，我想重点也不是在念3000步或是念万步的问题而是怎样得其经义，但是到底得了什么？在这个《清净经》里面吧，《清净经》里面他说了什么？虽名得到书所得嘛，所以得其经义，不以为胜，这才是一个真的。得其经义，不以为胜，这才是一个真的，这如此的真的，才是怎么样？则于吾邪行，才是怎么样？跟六祖他所见证的这一个真理，他所悟的这个真道，才是怎么样相同的，才是相同的。那如果我们本身觉得我们看了经典之后，觉得好像我们得了什么，或是比别人还高了什么，别人没有悟到，我们悟到；别人没有看到这个深意，我们看到了这个深意，我们自己在确信，我们自己在以为自己比别人高了一筹。那我想这就违反了他这一边所说的不以为胜，得其经义，不以为胜。好，那在这一边另外的一个什么有我罪极深，王公有我罪极深，这可以说是点出大概是一般人的通病点出一般人的通病我们很习惯执于这个我，不管是我相也好，或是这个我里面到底是一个什么样，这个我里面到底有多殊胜，或是这个我里面到底造了多少功德，甚至这个我里面到底这个身份地位到底是什么？我们或许一直在这个有我，在这个有我里面造了很多的无数之罪造了无数之罪所以这一点是我们自己要特别小心，特别要注意尤其是在《法华经》里面，它也讲了一段故事他说人家在问释迦牟尼佛说，那请问释迦牟尼佛，那你成道的那个过程不是坐在这个菩提树下成道吗？释迦牟尼佛说，我成道是非常久远以前。譬如这么说，他就在说一个譬如他说这个宇宙有多大？那比这个宇宙再大个1个1000万亿倍的时候，那如果这么大的比这个宇宙更大1000万亿倍的时候，那这一些这么大的一个体积都化为尘土的时候，那我把这一些尘土
然后撒向四方，一瓢一瓢的撒向四方，那需要多久的时间？我们这个宇宙已经很大了这个地球就很大了，不要说这个宇宙，这个地球这也很大，比现在我们现在所知道的这个宇宙还更大的千万亿倍。那要把这些化为尘土之后，把它撒向四方，那需要多久的时间？答案叫不可思议所以释迦牟尼佛说，对，事实上，释迦牟尼佛说他在不可思议的时间之前已经成佛了，已经成佛了。那相对的，这个念法华经，它的功德有多大？不是念法华经了，而是说在法华经能够觉悟到法华经或是说能够唱诵，或是说能够教导人家法华经，这个功德有多大？那应该也跟刚才所说的这个比这个宇宙更大千百万亿倍的这么大的一个体积里面，那能够去开悟觉悟这个法华经，能够去传颂这个法华经，能够去讲解这个法华经，它的功德就如此之大，就如此之大。所以他这边有我最极深，王公无比，王公无比，千万不要再轻忽这一部法华经的力量。但是虽然它名为法华经，事实上终归一句话它是在讲我们本身的自性妙法莲华。不要被这个《法华经》到底念诵了3000遍，还是念诵10000遍所那个《法华经》在讲的就是本身自性的妙法莲华。但是一切的一切，就因为有这个有我，那它本身因为有我，它本身所造的这个罪业所造的这个罪业。真的是无比真的是无比所以说我们在修持里面这一点要特别的注意要特别的注意那或许还是要再归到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妙法莲华经》里面所说的这个自性妙法莲华在六祖坛经里面直指本心见性成佛，我想这8个字大概就说明了这一部经典的一个重要性。但是我们真正在直指本心见性成佛，我们本身在修持这个功课里面那我们还是很难去摆脱一个我们所谓的我见、我想或是我思、我念的一个情况，我们很难去摆脱，不是不能摆脱，也不是而是我们本身这个习性就像他这边所说的这个运习我们本身的这个习性太重，而且我们的运习不是像法达人家他是念3000部的《法华经》当成是他的功课那我们的运习可能是在社会上争名夺利在这个世间里面在这个六道轮回里面去造就了种种的一个我执的一些习性种子那这一些真的是妨碍我们很深，但是或许要讲的就是说事实上我们都知道问题所在，那我们也知道说真正修行应该是怎么样，但是好像要去除到这一些我执有我好像很难那都是因为本身我们的心念里面放不下心念里面放不下，那放不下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本身没有在我们明思一指之处，我们没有26时中在这个地方下功夫。那或许之前也讲过好多次当我们本身真的是26
二六时中，在我们明师一直之处下功夫的时候，事实上，刚才所说的这些这些我相、这些我念、这些我思，这些我执，事实上不存在。但是，一旦我们又起心了，又动念了，一旦我们把这一个所学的功夫，我们稍微松懈了、移转了，那我们又掉入到这一个世间的这个六道轮回的漩涡里面，六道轮回的漩涡里面。那所以说，不是我们能够放下的功夫有多少，当然这也要学习，这要学习但是真正我们要把这些事理，要把我们自己的一个实修的功夫，真正能够抱持，能够持有，能够守护的话，还真的就是从我们最基本我们的三宝心法，我们的明师一直之处，明师一直之处，说是简单或许再强调一次说是简单，三宝心法我们每一个人都知道，我们每一个人也知道要保持，但是真正要保持那个关系很难，它就像我们手里两只手同样拿着这个叫杯水，好，那你就是把它拿个3天试试看，都不要放开，包括睡觉你都不要放开，看我们有没有办法去拿这个杯水，那就知道说在三宝的一个本身260中要所学，它到底它的困难度有多高？但是它的简单就如同这样这么简单，就如同你双手拿着杯水这么简单，但是就是我们做不到，就是我们做不到。一旦我们做到了，这边所谓的这个什么理啦这个理啦或是去除掉我执啦种种方面那几乎成功指日可待，成功指日可待那所以在修行里面我们有很多的一个学习在四弘院里面我们有很多的地方要学习，但是根本地方还是要从本身能够保持三宝心法，能够在我们的这个玄关圣域里面去下功夫，那其他方面什么我执、我念、我思、我想，到底我想的对不对？到底这件事情对不对？到底怎么样？越想只是怎么样，越乱而已啦我这个是对的啦干脆不要想，就保持我们的三宝心法，这样就 OK。好，抱歉讲得蛮长了好，谢谢大家，谢谢。